今天开始，男嘉宾主动打电话来，换玩法了，我来接，不管谁打过来都是打错。喂，方磊，方磊哥哥呀，方先生有什么事儿？我想邀请你去游乐场。天哪，我从来没有来过。哇，这个感觉还是很微妙的。你们是在谈恋爱吗？啊，这都看出来了。这个是一个正儿八经的铁房，特别的硬汉。哇，还是得帅。我的天哪，你的汗简直了。谢谢。我有点害羞。啊？滑冰啊，我不会。你拉着我呀。啊！害怕，我害怕，不要放手。可以。No！ OK。他对我造成的伤害很大，就我从万丈高空摔下来，然后摔在地上，我觉得我都感觉不到我心跳那种心疼的那种感觉，我懂。OK，give me a hug。哦，这个。喂，打错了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是个女生呢。啊，是这样子的，我妈妈想让我们两个接触一下。啊？她到现在都还没打电话来。而且今天晚上我明明约了她吃东西的，没打来。找她呀，发火啊！气死我了。她没来上班吗？那我来这干啥呀？啊，你还给她发火？我太生气了。我特意过去，如果还一通电话都不打来的话，那就不理他了。你给他一个时间，12点，还有14分钟就12点了。1点，菜菜受伤了，我们今天不睡了，跟你一块儿等。